大家早晨，欢迎收看星期二早上的天气报告，我是沈志泰。这两天都是阴阴天，落着微雨，感觉都挺凉的。如果看回今早的雷达图像，就可以看到其实仍然就是一些雨区在沿岸地区发展。提醒大家今天出门口的时候就记住带遮了。我们可以先看看今天的天气预测。我们预测就会是多云，有几阵雨，而最高的气温大概就是25度。风浪方面就会是吹和缓至清劲的东北风。事实上，如果我们看回大范围的卫星云图，就可以看到广东沿岸地区就有一道比较广阔的云带就覆盖住的。我们看回电脑模式就可以看到这道广阔的云带到今个礼拜的中后期就是转薄的了。到时我们就会多一些阳光。不过大家要留意，去到周末的时候就会有一股东北季候风就会逐渐影响华南沿岸地区的。尤其是星期六的夜晚，我们预计个风势就会比较大，夜晚就会显著咁样转凉。如果大家到时是参与一些户外活动的话，就要记住留意着这个天气的变化啦。所以展望嗰方面，我们预测呢今个礼拜的中后期就会天色比较明朗，咁到时就可以见翻啲阳光。不过大家要留意，尤其是星期六的夜晚就会有一股季候风开始影响我们的。到时风势会比较大，同埋气温会显著下降的。大家如果收埋了一些比较厚的衣服的话，这个时候就要拿出来了。今早的天气报告就讲到这里，下次见。